你说谁白痴？这谁家孩子？一看就知道吧。看这头发，不会是东华的吧？ 是什么？是个地名吗？我是娘亲家的孩子，谢谷愁叔叔。娘亲呢？你娘亲确然是受了伤，不过休养几个月便能醒过来。她常常夸你小小年纪便沉稳有担当，让我看看你是不是真的有担当。 好浓的药味儿，娘亲。你是谁？我是白滚滚。白滚滚，又是谁？娘亲的儿子。我是娘亲儿子，这件事很让人吃惊吗？你连碗都打翻了。 叔叔，你长得这么好看，你又是谁？滚滚，我是你父亲。 又在亲亲，滚滚也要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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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注定是属于我的。生生世世，东华都是凤九的。你们两个都是我的。